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蓝同学脑洞工坊，我是蓝胖。今年6月1日，新修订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未成年人保护法》正式开始实施，对于儿童安全座椅的要求也首次被纳入了全国性立法。其中第18条明确规定了未成年人的父母或者其他监护人应当为未成年人提供安全的家庭生活环境，及时排除引发触电、烫伤、跌落等伤害的安全隐患，采取配备儿童安全座椅、教育未成年人遵守交通安全规则等措施，防止未成年人受到交通事故的伤害。那么，汽车安全座椅到底是如何在事故中保护儿童的生命安全的呢？真的有必要安装吗？家人就在孩子旁边坐着，难道还保护不了他的安全吗？本期节目咱们就来讲一讲汽车安全座椅和它存在的重要意义。根据定义，儿童安全座椅是一种基于汽车座位上有束缚设备，仅供儿童乘坐，并能在发生车祸时束缚儿童以保障其生命安全的特殊小型座椅。自从20世纪初第一辆汽车被生产出来后，用来保护成年人和儿童车内安全的保障设备也随之开始被不少生产商研制出来。然而并没有一个固定的标准，也没有得到多少车主的青睐。直到1962年，英国设计师简·阿莫斯设计出了史上第一款背向的安全座椅，其设计理念和内部安全结构一直被沿用至今。现在市面上在售的绝大部分安全座椅和60年前阿莫斯最初设计的样子相比，还依旧很是相似。要知道，在那个时候呢，安全带都还没有被发明出来呢。可见儿童车内安全在当时的欧洲是很受关注的。到了1990年，安全座椅全球统一标准 ISOFIX 正式登场。从那时开始，绝大部分的汽车生产商在后排座椅和靠背的夹缝处都会安装采用了 ISOFIX 标准的金属挂钩，以方便使用者安全且快速地固定安全座椅。按照 ISOFIX 的规定呢，汽车座椅和靠背的夹缝处需要安装至少2处高强度的金属拉环，以及在靠背的背面安装第3处顶部补充拉环。3个拉环加在一起呢，就能保证安全座椅被牢牢地固定在汽车座椅上。2003年，美国和欧盟率先将安全座椅的使用纳入到法律强制执行的范围之内。不按照规定给儿童使用安全座椅，除了会面临高昂的罚款以外，还有可能会被儿童保护组织起诉，乃至被判刑入狱。而在我国，尽管近年来上海、山东、深圳等地已经将强制使用儿童安全座椅写进了地方性的法规，但更多的地方对此并无明确的规定。所以呢，我国的儿童安全座椅的使用率一直以来都很低。自21世纪以来，得益于我国经济的快速发展，小汽车进入了千家万户，儿童乘车出行的频率也大幅度增加，儿童乘车的安全也成为了日益突出的问题。根据公安部的统计呢，截止到2021年6月份，全国机动车保有量高达3.84亿辆，机动车驾驶人4.69亿人。在我国第7次人口普查中，我国0至14岁年龄段的人口总数超过了2.5亿人，而这些14岁以下的儿童，第一大意外死亡的原因正是交通事故。根据世界卫生组织的数据，在小轿车发生碰撞时，儿童安全座椅能够使婴儿的死亡率降低 71%， 使幼儿的死亡率降低 54%， 4至7岁的儿童死亡率降低 59%。 然而，根据中国儿童道路交通安全蓝皮书2018的调查结果，发生车祸时，车内如果未安装安全座椅，儿童的死亡率是安装了安全座椅的8倍。
世界卫生组织发布的2018年道路安全全球现状报告也显示了，在欧美国家，儿童安全座椅的使用率已经达到了90%以上，而在我国，这个数据仅为27%。更多的中国家长还是更习惯于抱着孩子坐在后座，或者直接给孩子使用常规的安全带，殊不知这样其实会给孩子带来巨大的安全隐患。首先，婴儿在刚出生时，头部的重量要占到身体总重量的30%，头部的长度也能占到总体身高的25%。这个比例会随着年龄增长而逐渐的减小。对于儿童而言，由于肌肉和骨骼都还没有发育完全，在发生碰撞事故时，脖子会承受到大约30倍的重力加速度。那么一瞬间，头部会以60公斤的重量作用于颈部和肩部。这个重量至少要12岁以上发育到一定程度的儿童才能够承受得了。然而有了背向式的安全座椅，儿童在车内遭遇到车祸碰撞时，重力加速度会被安全座椅的靠背抵消吸收掉，而且头部两侧的支撑物还能很好的保护儿童的颈部，不会在碰撞的瞬间剧烈的扭曲。此外，对于平时习惯在后座抱着孩子或者给孩子用安全带的家长们，有实验表明，当汽车以每小时48公里的速度行驶时，碰撞会使7公斤的幼儿产生275公斤的向前冲击的力量，那么孩子就会像子弹一样飞出去。对于这种现象，成年人根本无法进行控制。而车用安全带是按照成年人的身高和体型设计的，并不适合儿童。一旦发生事故，车用安全带反而会勒伤儿童的胸部和颈部，严重时会导致儿童瞬间窒息死亡。而儿童安全座椅中的安全带是为了儿童的体型而特别设计，并且包裹有海绵软垫，防止勒伤。并且目前的绝大多数高质量安全座椅都是采用高强度的塑料或者金属制成的，即使在车辆遭遇事故时受到挤压严重变形，安全座椅也往往能够给孩子们提供额外的支撑力，防止受到直接的挤压。有很多在国外发生的重大交通事故，车辆都完全的被挤扁了，而小孩子在安全座椅内却能安然无恙。这全靠的是安全座椅使用的高强度材料，给坐在其中的孩子撑起来宝贵的生存空间。因此呢，可以说，在一些家长看来可有可无的儿童安全座椅，其实才是儿童乘车出行最大的安全保障。那么既然安全座椅听起来这么的可靠有必要，为什么国内的大多数家长都不愿意给孩子选择使用呢？我认为呢，这主要是有以下2个原因。第一是舒适性问题。由于安全座椅的设计初衷就是为了保护儿童在发生行车事故时的安全，因此从外观看上去，安全座椅就像是一个半包裹结构的球体，坐在其中会立即感受到视野被封闭。而且儿童坐在安全座椅中时，背部和臀部会紧紧地贴在座椅的布料上，不容易透气，长时间乘坐下来，孩子们常常会感觉到不舒服。因此有不少初次尝试安全座椅的家长反映，孩子坐进儿童安全座椅后经常会哭闹不止，所以只能选择弃而不用。在一些二手商品平台上，有不少转卖几乎全新的儿童安全座椅的用户，理由也基本上都是宝宝不喜欢坐。第二是价格和质量原因。目前呢，市面上在售的国产高质量安全座椅和国际知名进口安全座椅价格都十分高昂，动辄呢就要几千块。很多在观望中的家长看到这个价格都会捏把汗，转而开始研究一些市场上的便宜仿制安全座椅。中国玩具和婴童用品协会此前曾多次组织对市场上销售的汽车儿童安全座椅进行摸底调查，根据国家标准
对产品进行动态碰撞测试和检测，结果表明，部分产品确实存在头部位移超标、部件断裂、锁止装置失效、警示和说明缺失或有误等问题。还有一些电商平台上售卖的超便宜的儿童安全座椅，其实就是由最单薄的塑料制造，一旦发生事故，不仅不能有效地保护孩子，甚至还会由于大量的塑料破裂给孩子带来2次伤害。基于这些可能出现的质量原因，很多家长最后宁愿选择不买。然而，任何好习惯的养成都是需要时间的。遥想当年，安全带被发明出来时，一些汽车满地跑的发达国家也花了10几年时间才完全的普及。而基于大量惨痛的儿童交通事故的例子，我们还是能够很清晰地看到，安全座椅对于保护儿童乘车安全还是有很大的作用。既然新版未成年人保护法已经将安全座椅的使用纳入其中，相信在结合了更大力度的交通安全宣传教育后，安全座椅也能够得到更加有效的普及，未成年人的乘车安全也能很快得到更好的保障。好了，今天这期节目就是这样，感谢你的收看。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的话，不要忘记点赞、转发、评论以及订阅。我是蓝胖，我们下期节目再见。